初春时，文山区的行道树出现了第一簇火红。天空的飞鸟不用看表，就知道 party 要开始了。转眼间，整条街如火焰般的花朵在树冠层渲染开来，成为火红的生态廊道。鸟儿不只吃花蜜，它们还会在火焰幕里做巢，孕育下一代。白头翁与大卷尾、绿袖眼与五色鸟都是树上的邻居。连续2年，这对五色鸟夫妇已经在人行道上的这棵火焰木上凿了巢洞。树下行人匆匆低头而过，浑然不知咫尺之间，这个家庭正忙碌着迎来小宝贝的诞生。
这天，道南河滨公园的一隅起了阵阵骚动。一位意外的访客蓝猴渠翩然降临，吸引了来自四面八方的摄影师，围着大明星团团转。这里最常见到的是八哥群，一整天叽叽喳喳、嬉嬉闹闹。少见的本土八哥也隐身于团体之中。黄昏时，大家很有默契的先集会，是在讨论当天发生的精彩故事吗？众鸟的喧嚣带着疗愈的力量。晚安前的热闹会议就这么持续了半小时。河滨渐渐安静下来，城市的灯光开始流动了起来。